有朋友问我说他多大了，多少克了？他今天应该是11、2天吧，不11天就12天，多少克我都不清楚，我没称，称我也有，我就懒得称，太费事。我估计11、2天的话，长这么大，应该是不是我。我一摸它都肉嘟嘟的，身上全是肉，拔在脖子里。这个是后出壳的红眼珠的，那个黑眼珠的是先出壳的。红眼珠这个比那个黑眼珠的长得大，拿那个黑眼珠的来喂那个黑眼珠的。